中共的这些船舰有没有在我们十二海里里面？事实状况掌握到底是什么？有没有进入十二海里不用机密？因为十二海里已经要算到我们的领海了，所以我们今天要知道是我们的主权有没有受到侵害，我们是不是要发表立场？国人有权利知道我们的主权有没有受到侵害啊？这还有什么机密可言呢？今天在我们的主权受到伤害的时候立场不声明的话，你未来要在声明的时候会受到这一次不声明的影响。你该声明、该发言、该主张的时候不主张、不声明、不发言，日后人家就说你没有声明、没有主张、没有发言，所以这个地方主权不是你们的。现在到底是几吨的船在那里？有没有人上来救他？我们知道，就在前几天啊，我们在南海太平岛这一边附近有美国跟中国大陆的船舰啊，都在逼近。那国安局所掌握的状况是如何？有多少船在那附近？到多少海里的距离？有，目前大概有几个面向的情势跟委员做个报告了哈。一个部分是中菲之间，那中共对于菲律宾要到仁爱礁的运补船有做了一些干扰甚至冲撞的动作，这是第一部分中菲之间的。第二部分是美中之间的，因为中共的航母前一阵子才从海南岛出来，那也有行经南海部分，那美国的雷根号也有在当地活动，所以双方在这部分的军事角力。我要问的是太平岛，为什么在太平岛附近那边有什么特别的状况？就太平岛的部分来讲，海巡署对于周边海域的动态都有在做充分的掌握。不是，这一次杜威的驱逐舰他说行经十二海里，为什么那么接近？有没有进入十二海里？中共的这些船舰有没有在我们十二海里里面？事实状况掌握到底是什么？国安局的掌握在哪里？对，跟我来讲哦，在太平岛来讲，它应用的可能不只是十二海里的概念，它还有禁制水域的概念。那只有6000公尺。对啦，因为它涉及到跟周边海域的重叠。我先问你，你先对事实的掌握，我们再来讨论它国际法上面的意义嘛。现在事实掌握到底是多少船舰在那一边？然后呢，他们在多少海里的位置？这都掌握，我们每天。你告诉我啊，除非你告诉我，除非你说涉及机密不能够说。有，确实是因为我们每一天早上晨会都在看这些船位有没有进入十二海里不用机密，因为十二海里已经要算到我们的领海了，对不对？所以我们今天要知道是我们主权有没有受到侵害，我们是不是要发表立场？今天第一个部分我要你经事实的掌握，国人有权利知道我们的主权有没有受到侵害啊？这还有什么机密可言呢？有，都有相关的情况。有没有主权有没有受到侵害是有机密可言就对了，还要机密会议才能够报告吗？主权有没有受到侵害？跟委员说明一下哈，目前相关的船舰的位置我们都有充分的掌握。有没有进入十二海里？那相关的只要有进入十二海里的话，我们都也会通报到外交部，由外交部来做必要的处理。你通报了以后，外交部有没有对外发表声明？这部分海巡署跟外交部之间有个机制在运作，他这个机制运作我们根本没有看到新闻，所以不用发表声明，主权没有受到危害。我特别说明一下，跟委员说明一下，当地主要的状况因为非常的复杂，它很多的海域是重叠的，不单单只是从十二海里的概念来说，我们当然不会有禁制水域的部分。我跟你讲哈，这个地方哈，在国际法上，因为你要用十二海里的话，来，我跟你全部叠在一起，基本上哈，国际法上面有禁反言。你今天如果今天在我们的主权受到伤害的时候立场不声明的话，你未来要在声明的时候会受到这一次不声明的影响。对，当然。当然，我们今天就是因为有争议啊，有争议，他才会在这个地方会有这些动作啊。对。那有这些动作的时候，你该声明、该发言、该主张的时候不主张、不声明、不发言，日后人家就说你没有声明、没有主张、没有发言，所以这个地方主权不是你们的。对，我知道委员的关切，这是很基本的一个事情。所以为什么关心说到底为什么会有这个？美中的基建啊、船舰在那个地方，而且到底是多少海里？它在多少海里的时候，又会取决于我们要做什么样的一个动作。对，今天进入十二海里，你不能够不讲话；进入六海里的时候，你不能够不进入六千公尺的时候，你不能够不行动。对，我知道。这每一个，对对对，我们太平岛我去过三次，我很清楚知道我们在那个地方主权要怎么样来维护。我现在就是说，你国安局局长对这个掌握到底有没有清楚，然后要怎么样回应？我现在在问你，在这过去这三天，我没有看到你们在这个国际法上面的一个基本的立场发表任何的声明，请你们立刻回去检讨。第二个，当时警戒状态是什么？我们现在在岛上到底有什么船在那个地方？我们在当地派驻的船舰主要是由海巡，依照他们有的是季节性的。现在是几吨的在那边啊？都有哎、欸，什么都有。跟我们说明一下，因为海巡署它有规划定期式的一些巡弋。我们现在在那边的防务局长，
你对海巡太平岛现在的防务实在不太清楚啊。现在到底是几吨的船在那里？有没有人上来救他？请那个三处上来说明一下哦。现在的那个海巡目前时间点在到底现在几吨的船在上面？报告，通常的话可能会派3000吨的一艘大船。不是，通常现在3000吨的船哪有在那里啦？不要乱讲话。现在此时此刻，到底太平岛上面的船是最大是几吨？没有人答得出来。我们有任务的话，就派巡逻艇在现场。几吨？就是小型巡逻艇。几吨？在100吨左右的。现在100吨巡逻艇有在岛上吗？目前这时间不确定。目前什么？说清楚。这个时间点，我们现在这时候详情不知道。马上回去查，我告诉你，局长。我跟委员说明一下哈。你们根本搞不清楚状况。现在100吨的也因为上次有状况又调回来了。就我们通常讲的没有错了，海巡它在有3000吨的巡防舰服役之后，它是有定期派驻在太平岛的。但是现在委员要问的是这个时间点的当下的配置，我们来会后了解。这个就是现在的防务啊！你现在连条能够出去跟他们对抗的船都没有，人家跑到你3海里、2海里，你不过在岛上跟他怎么 say hello 吗？搞什么啊？这个是国家主权之所在，国家安全局对这个事情居然事实状况没有掌握。然后现在到底要怎么回应也没有一个方法。国安局长，我现在要求你在太平岛上面要加强。还有刚刚我们在讲到现在那个陆战队在南沙，当然了，我们现在为了避免军事化，所以不是摆军队在上面，啊，不是陆战队，但是我们的海巡人员都有陆战队的训练，对，有，都有陆战队的捷训，换言之他们都具备陆战队的能耐，对，还有操作那些火炮。那现在到岛上多少人，防务够不够？对，岛上的配置，详细的人数大概180到200人，因为有时候涉及到休假，这个是对的哈，大概200。但是我现在要问的就是说哈，现在这个局势这么紧张，你有没有要增加？这个决定，我们就情报机构来讲，我们会把情势提供给各单位。你有没有建议要增加？你觉得现在这个局势，他们都已经逼近在我们的12海里里面跑来跑去了，你的船舰也没有在就位，你的人员在那个地方也不见得够。加强太平岛的防务，对，加强太平岛在主权上面的一个宣示的意义。然后接着我要问你，太平岛，你刚刚说你去过，你什么时候去过？应该2018年吧。离现在几年了？有几年了。你担任国安局长以后有没有去过？还没有。会不会去？有机会的话，很愿意再去一次。现在机会已经来了。对。现在太平岛状况这么紧张。人家都已经到12海里里面来了，现在不是机会，什么时候是机会？立刻来规划安排。我不希望今天在这个事情上面啊，国安局啊置身事外，这是国家安全重要的部分。另外，最后一个问题问你：好，蔡英文总统有没有规划上太平岛？这要由府方来做相关的规划。你们自己国安局没有做这样的一个相关的规划？我们情报单位只能够把蔡英文身为中华民国总统，上任7年来到现在，没有踏上太平岛这一块中华民国的国土。基本上，蔡总统他身为中华民国总统，就应该要踏遍我们中华民国的国土，至少在我们现在治权所及的范围。太平岛现在还是我们治权所及的范围，而蔡英文总统到这件事情不止没有说一句话，他自己也从来没有上去过太平岛。国安局，请你们把这个列入规划当中。我希望能够看到我们蔡英文总统亲自踏上太平岛，宣示主权，站稳我们国家的立场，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好，我们会把南海情势的研析提供给政府高层来参考。